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飘，今天继续看我们可爱的小姐姐同灭富江。1999年 TV 版富江，片名富江另一张面孔。这个版本总共分为三话，讲了三个富江的小故事，最后将三个故事串联了起来。第一话，富江被人杀了，他的尸体在垃圾堆里被发现。校园里同学们正在讨论富江被杀的事，富江的男友高志看起来很郁闷，前女友美纪走上去跟他搭话。两个月前他俩还在一起，但富江出现后高志就跟他分手，和富江在一起了。就在他们说话时，富江居然又出现了。見つめ合ったりして、朝から何の話？冬美。冬美。どうしたの？幽霊を見るみたいな顔して。被杀的富江再次出现，震惊了所有人。有学生认为那个被杀的富江也许只是某个长得像富江的女生。富江的出现似乎让美纪有点失落，不太开心的样子。高志又跟富江在一起了，富江拉着他逛街，但他好像有什么心事一样，心不在焉的，似乎不太相信眼前这个可爱的女生就是富江。他们来到天桥上，富江拿出了一个礼物要送给高志，但在给高志戴上时没拿稳，手环掉下了天桥。富江故意让高志下去捡，高志来到天桥下捡到了手环，他举起手环给富江看，富江露出了笑容。此时身后一辆卡车驶来，差点撞到高志。富江一看高志躲开了，笑容立马消失，转身走了。高志问富江，一周前你为什么说要跟我分手，还说喜欢别人，不想跟我交往。富江立马施展出他的绿茶婊技能，装出一副可怜无辜的样子，说我只有你啊高志君，你要是不爱我，我宁愿去死。我爱你啊，你要永远跟富江在一起哦。与此同时，一个独眼男人正在暗处偷拍着他们。在街上，高志和美纪同时发现了富江正在和另一个男人约会。美纪感到非常生气，她把富江约到了天台，让富江不要再跟高志交往了。美纪说，我昨天都看到你和别的男人约会了，实际上应该不止那一个，还有更多男人吧。哎，可怜的高志君啊。富江又装无辜掩面而泣，但马上他就露出了真面目，笑了起来。富江嘲笑美纪，说她愚蠢又无用，只不过是在嫉妒自己，并表示那些男人非要来找她，她也没办法。富江说完这话之后，美纪就叫高志出来，说现在你知道了吧，这就是富江的真实面目。躲在墙后的高志走了出来，富江马上过去抱住他，说都是美纪在说谎了，你信他？高志说，我都听得一清二楚了，你还狡辩什么？说着就把富江拽到一边。富江故技重施，想用吻来化解危机，美纪赶紧提醒说，高志住口。两个星期前，也就是片头那个富江被杀的前一天，富江突然来找高志，说要跟他分手。高志难以接受，求他不要离开自己。富江却嘲笑他，说他是个小丑，还说自己跟他交往期间一直在跟别的男人约会。高志无法忍受别的男人占有富江，于是他抽出皮带勒住了富江的脖子。就这样，他把富江给杀了。而现在他又杀了他一次，但美纪不相信富江会复活，他安慰高志说富江就是该死，他死有余辜。天黑后，两人把富江的尸体搬到了小树林，然后挖了个坑，准备把富江给埋了。高志把富江送给他的手环也扔进了坑里。埋完富江后，高志准备回家休息，但美纪说，我们还是回学校吧，假装什么也没发生，这样就不会被怀疑。于是两人又回到学校，这时两个同学经过，说真罕见呀，你们三个人居然在一起。两人回头看去，富江再次出现。第二话，阿森是一个摄影师，专门给美女拍照的那种。在学生时期，他曾遇到过一个神秘美女，只因在放学路上看了她一眼，就再也没能忘掉她容颜。从那以后，这个女人就住进了他的心里，他一直对她念念不忘。阿森回到了阔别十年的家乡，晚上在酒吧喝酒时，酒保开玩笑说让他给自己拍张照片，但阿森说自己从不拍男人。
于是酒保打了个响指，一个美女走了出来，她就跟阿森心中那个女人长得一模一样。阿森大为震惊，咱给美女取个名字，就叫她富江吧。富江随着音乐舞动着身体，但不得不说这舞姿着实有点僵硬，看起来就怪怪的。阿森可不想错过这大好机会，于是立马拿起相机对着富江咔咔咔拍了一张又一张。阿森还给富江递了名片，说我可不是变态啊，咱可是正经摄影师。接着就邀请富江当他的模特，要给他拍照。出了酒吧，富江答应了阿森，说明天有空可以拍照，并相约明天还在这里碰面。第二天富江准时赴约，阿森带着他来到街上，各种角度360度无死角疯狂拍拍拍。富江看上了一件旗袍，阿森二话不说买了。富江换上旗袍，阿森继续给他拍拍拍。这时之前那个独眼男人又出现了，他拿出了藏在怀里的匕首，貌似不怀好意。阿森问富江，你是不是长得很像你的母亲？富江说，我也不知道。他当然不知道了，他有没有妈都还是个问题呢。看来阿森是把他当成了自己心中那个女人的女儿了。拍了一天照，胶卷都用完了，阿森请求富江多给他几天时间，他还想再多拍点。这时富江开始魅惑阿森，他一个小小的摄影师哪顶得住啊，很快就沦陷了。一番云雨之后，沉浸在喜悦中的阿森开始冲洗照片。当照片冲洗出来后，他却发现照片中富江的背后出现了另一张脸，每一张照片都是如此。他以为是相机出了问题，于是检查了相机镜头，但相机没有任何问题。富江问他照片冲洗完了没有，他藏着不让富江查看，还把他推倒了。他过去想扶起富江，但富江却一把抢过了照片。富江观察着地上的照片，阿森说，富江你到底是谁？你是鬼吧？富江说，我辛辛苦苦摆了那么多姿势让你拍照，你却当我是鬼？就因为出现了这样的照片你就不喜欢我了吗？阿森掐住了富江的脖子，但富江好像越来越兴奋，说有个办法能证明我不是鬼，你把我杀了就行了，我是鬼的话还怎么死啊？接着他抓住阿森的手，把自己给掐死了。阿森还在想，他真的不是鬼呀、啊、但富江却偷偷睁开了一只眼看了看。阿森把富江的尸体搬进车里准备去抛尸，在开车去抛尸的路上，富江已经复活，他将手伸向阿森，抓住了他的头。阿森紧急刹车，赶紧下车逃跑。跑着跑着，他又回到了学生时期遇到富江的那个地方，一个富江正在这里等着他。他又拿起相机对着富江拍拍拍，这时车上那个富江出现在他身后抱住了他。一次遇到两个富江，他也是够幸运的了。挣扎中，阿森和背后的富江一起摔了下去，他就这样摔死了。富江爬了起来，上面的富江拿起相机给他拍照。第三话，安田才认识富江一个月就疯狂爱上了他，他买了戒指跟富江求婚。富江说，我们才认识一个月太快了吧。安田表示，没关系的，我这辈子就认定你了，非你不娶。他给富江戴上戒指，此时那个独眼男人突然出现，想要杀掉富江。安田赶紧拉着富江逃开了。富江责怪安田说，你也太没用了吧，就只会逃跑，你要是真的爱我就是把那个男人给杀了。富江很贴心，还买了把刀给安田，说你就用这把刀去杀了他吧，如果你做不到就别跟我在一起了。作为一只舔狗，安田没有不答应的道理。当他再次遇到独眼时，他拿出刀冲向独眼，但却被对方给电晕了。独眼绑架了安田，他告诉安田说富江根本就不是人，是个妖怪，但安田却不相信。独眼说出了自己的身份，他叫太田，原本是个验尸官，两年前有一个女生被杀了，她的名字就叫富江，身体被一把刀刺穿了。太田检查过尸体，确认他已经死了，但尸体却在验尸台上坐了起来，他复活了。复活后的富江刺伤了太田的眼睛，从验尸房爬了出来。警察不相信太田的话，还责怪他弄丢了尸体，把他当成了验尸癖，开除了他。太田拿出了一沓资料，说这是这些年发生在日本各地的凶杀案，被杀的全都是一个叫富江的女生。安田还是不相信，说既然你知道他死不了，为什么还要杀他？太田表示，我自有我的方法。太田放了安田，并给他留了联系方式。富江责怪安田没有杀了太田，要跟他分手，还把他送的戒指给扔了。安田挽留富江，但富江却嘲讽他，说我就算嫁给一只狗都比嫁给你强。说完便头也不回地走了。安田拿出了刀想要杀了富江，画面一转，太田接到了安田的电话，安田说自己把富江给杀了，让他来帮助处理。
安田说自己大概在两个小时前杀了富江，太田说那还不用太着急，他应该没那么快复活。太田准备把富江火化，把它烧成灰，他觉得这样应该能阻止他再次复活。他掀开盖在富江身上的毯子，却发现富江已经复活了。原来安田并没有杀富江，他是故意把太田骗过来的，他要尽一个舔狗的本分。安田冲过去想要杀了太田，但反而被太田打倒在地。太田用刀指着富江，这时富江开始魅惑太田，他靠近太田，想要把太田变成他的舔狗，但太田却不为所动，一刀刺进了富江的腹部。接着他抱起富江，把他放进了铁箱，倒上汽油点燃了富江，富江在火中发出了惨叫。火化结束后，太田打开铁箱，富江已经被烧成了灰烬。他抓了一把骨灰扔到安田面前，说我要把全国各地其他的富江全都烧了。但此时地上的骨灰却自己动了，接着所有的骨灰都飘向空中，汇聚成了一张富江的脸。富江继续嘲讽他，说即便如此，我还是我，一粒小小的骨灰都能让我重生。まさかそんな。富江は生きてる。富江は生きてるんだ。这个 TV 版拍的没有什么恐怖诡异惊悚的氛围，饰演富江的永井流奈长得有点像蔡依林，虽然漂亮，但感觉她演技好像不太好。她演的富江总感觉气质上差点意思，缺乏内核，有点呆呆的，另外声线也不太合适，有点出戏。那么好的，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，下期见，拜拜。